了，我累死了。这条河通向哪儿啊？听鸡丁说，前面就是淮河了。那儿的景色美极了。小大鸡，我们加把劲儿，快点划过去。小鸡们，划那么快干什么呀？是黄鼠狼，划划划！这次做什么鸡的？先抓住鸡再说。小鸡们划得还真快，得想个办法追上去。嘿，有了！嗨，小鸡们，划这么久不累吗？歇歇吧。小龙，他们真的停下来了。那我们也休息休息。嗯，小龙，这里的河道怎么变宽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我们已经到了淮河了。好呼呼，机会来了，快去弄沉他们的船。嘿嘿，好嘞。小鸡们的自由行就要结束了。哎呦，这身行头很不错嘛。嘿嘿嘿。啊，亲爱的熊大鸡，饿了没有啊？我这儿可有新鲜的玉米棒哦。嗯，切，你以为我这儿没有吗？熊大鸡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哦。喂喂，别走啊，再聊会儿啊。哎呀，得追上去。哎，嘿。不对，船没动啊！可恶，胖乎乎不在，我划不动。不行，没什么能难得倒我瘦高高，只有吃过鸡才是真正的黄鼠狼。Come on！ 哼，我来了。那是……啊，妈呀！这一次让你们玩完。嘿嘿，我扛我扛我扛扛扛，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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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，我就不信砍不破你。呦嘿嘿，总算上来了。可恶的小鸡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怎么这么倒霉呀？这次绝不让你们跑掉了。让你们玩完，总算追上了。前面那么多石头，我们过不去了，怎么办呢？师傅，有我在，不用担心。竞争啊，燃烧吧！小龙，慢点！我们终于脱离险境了，熊大鸡！到我肚子里来玩怎么样啊？啊，黄鼠狼！小龙，快划船呐，黄鼠狼来了！师傅，我们应该已经走很远了吧？应该吧。我们根本没动。
再晃，再晃！怎么还没动啊？怎么回事？船被卡住了。熊大鸡，那么辛苦做什么？坐我们的船吧。小龙，快想办法呀！黄鼠狼过来了。可恶的黄鼠狼！等。哎，吼！师傅，快抓住绳子！我跳过去了，也赶紧跳过来。我不敢跳。熊大鸡，别乱动，我们马上就来了。豁出去了！有、上！对！对！鸡屁股！黄鼠狼，小龙快爬呀！黄鼠狼在下面。不好，不能乱动呀，树枝要断了。鸡屁股！真的要断了！放心吧，瘦高高，我没事。总算是捡回一条命。我胸大吉就是福大命大造化大，连绳子都帮我。哼，你们两个黄鼠狼都是沾了我胸大吉的光。胸大吉，你别得意。我就得意了，你松开绳子来抓我呀。胸大吉。你拉我一把，瘦高高，你真厉害！等会儿小鸡从我们身边飘过的时候，一定要抓住他们。嗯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小皮艇，我去追！喂，小龙！好险呐，差点把我给淹到了。你小龙不知道机灵啊，前面。小鸡终于等到你们了。黄鼠狼，赶紧往上游吧。想逃胖乎乎，我们上。你们逃不了了！啊！我们完蛋了！是鸡丁。我太幸运了，又得救了。好了，我们要走了。这不公平！我们快回来的。快快站起望远镜，看着可别眨眼睛。
手猛地抓住一道霹雳，不管是在夏威夷或南极，或在哪哪里就有冒险 party。 深呼吸，躲开陷阱，一起踩着绿豆钻或生化冰，悄悄地靠近你，别想跑，我一定要抓到你。哪里？正待在鲸鱼